面来早一点啊。对，推荐。看。是在台吗？不是，我们的也来这。对了，这一个是关怀协会。早。去给这个呀。早。哎，哇，哎，是用都什么所在？苗栗，帮安尼一台车停停，本来拢安尼10外个，一直10个。起来啊！高汤米酒哦，高汤200加落来，叫他出。我们下来观世休息站尿尿。今天天气很好，阳光明媚。这边是城乡森林明德水库这边。那个桥的地方，环福桥，这边叫环福桥。哎呀，环福桥在明德水库。水库哈。明德水库。还有。对啊，阳光明媚哈。嗯，看，好雾哈，是烟还是雾？感觉是雾，又像烟哈。哇，一大股烟嘞，是烧起来了嘞，大姐。烟。哦，对，烟，对，不是雾，它是烟。在明朝，哎呦，我在烧什么东西？明朝书体。有点臭嘞，这个烧什么？我还想说是雾，结果是烧什么东西哦？这种也无水啦，你也较少年水来现在。糯米松。来，进来，走下来。海星啊！来，进来，大家。我这如果变我上水海。小猫咪，小猫咪，咪，差不多。咪，走啊，小心啊！哎呀，这个很斜。小心啊，对，慢慢跑。哎呀。对了，反宫，这边叫永春宫。这边有个吊桥。不换字，我这个，还有这棵树。糯米松，白鹭鸶在飞啊。拍水客，对，别晃而过。你这样拍这样拍了，你这边拍吧。刚刚在这边吃了点心。菜手，来往这边。我们也来去拔具。没有位置的那边可以停车，前面教堂，后面停车，车位已满。
来哦，这边哦，你这边哎，后面收车啊。啊，你再来找到点。爬坡，我喘大气。我看到橘子了，鸡好多。看，哇塞，鸡超多的。在橘子园呢，整排都是橘子。这边要买票进去。他说这边不能采啊，这边只是给你逛啊。啊？可是他说现在这边逛嘞，那边是去采橘子的嘞，那边是去采橘子的，现在这边逛，等一下再回来这边采，才可以趁机带回家。看是不是？对对对，这边是参观的，对对对，这边不能拔，对，那边还拔了，我们得带回家。我们去那边拔嘛，带一些回家。黄澄澄的哈，这边他说不能拔的。没有，在里面。看的，是这样的，好大哈。这是到这边王蝶了。好漂亮，都在死掉了，嘿。哦，对对对，这边果园了，这边才是拍照的地方了，佳慧，这边才是拍照的地方。对对对，那个地方不需要拍照。不会啦，我们的脸很红润呢。你的脸很太。三队。iPhone 的颜色拍起来。他这边太赶了。我们来去把一些橘子带回家。哦。那可以试吃啊。要拿篮子哦。那我们直接拿个篮子去拔哈。OK， 来，自己去拔。先问一下一斤多少钱哦？问一下一斤多少钱？我不晓得。请问一下这橘子一斤多少钱？就这个啊，一斤多少钱？问老板。老板，请问一下橘子一斤多少钱？60哦。对。好。交费60。哎。我先念。你们没有那个剪刀吗？这是我拔的。怎么了？我们来吃午餐。我买了一盒番茄100块。我们来拱爱椒养叶。这边关怀都是团体。拿东西给他们。水沟了，叫做水沟这边多。哦，好久不见了，越来越瘦啊。对啊。拉到旁边。一条转。拍番茄车，我们来拍番茄车。黑龙江龙的。黑
片草莓园啊。对，草莓园。我看想说可不可以去拔草莓啊？没人拔。咱们大家都看不完，我那里。漂亮好，不晓得什么色。看那边有3只小猫。嗯。公爱江小园。等一下。对，他在看呢。槟榔。这叶子漂亮。现在等我们来找温代言的。是间的导览员啊。那么这边呢是一座长得像龙椅形态的山，左高右低啊，左青龙右白虎啊。那整个园区里面呢有2000多棵的七里香，百年上的七里香呢就有100棵之多了。那整个园区里面呢有1万多棵的玫瑰花，玫瑰花的品种就有600多种了。那稍后呢，跟我们一起登上我们迎宾大道了。来，左山贵宾呢，我们这边请了。我们现在后来是为了要迎过年的时候，对，因为你过年那时候我们先算好，大概超1个多月前剪，他过年多一次出外的机会。现在没开花。差不多。然后呢，过年真的没自己养的。你慢慢多找到人家，来地区几打，一个泰姬马哈林啊，那这张西亚的双，右边呢是美国的自由印象。刚刚看在3角形的花丛上，我们称为是玫瑰区啊。玫瑰区呢这边，这是润发乳哦，不是洗发精啊，要冲掉的。然后泡子都还有货，这个在大3件以上就是75折哈。花苞。看这边有花，漂亮。我们又来到关西休息站，来这边尿尿。我们来吃晚餐。有人在这。我们刚刚吃完了晚餐，要回去了。好了，谢谢你的观看，再见，拜拜。